我想要玩一点游戏，就是我们转一下话题，然后谈一些有关生活英文的部分，OK？就是 Everyday English，因为我希望大家可以就是固定通过比方说这种直播的方式啊，还是直接到店里跟我们有一些互动，就是可以增加每一个人聊英文，用英文的这个几率，OK，好不好？那么，我们今天的话题就是游戏，OK？游戏为什么选游戏呢？因为我们西方人其实，我们从小都习惯在家里，玩很多游戏，OK？可能是桌游啊，桌游就是比较像大富翁啊的桌游，还是那种打牌的，OK？可能是用 cards，OK？那另外还有一种游戏的种类是我们外国人也很喜欢玩的，他说所谓的party games 还是派对游戏，OK？那我这等一下再解释多一点，OK？那我们先讲一点词汇 vocabulary，all right？预备好了吗？第一就是 board game，它就是你比较这是坐在客厅啊。还是餐桌上，然后有玩一个比较正式的一个游戏，它可能是用一些策略啊，还是它可能就是很多的筹码啊什么的，还是骰子，OK，它叫做 board game，因为它有一个 board，它有一个像纸箱的一种板子，OK，所以它是 board，它属于 board game。另外一种叫做 card game，OK，card game。我每次讲它的英文，你可以在家里重复一下。如果你旁边没有人的话，你在办公室就人家可能会看你，那没关系，你就重复一下。第一就 board game，其实 board game 也叫做 table game。你讲 table game，大家也听得懂，OK？board game，table game。再来就是 card game，OK？card game 就是打牌游戏啊，那 card game 也有很多很多，像最常见可能是 Uno 啊，应该有听过 Uno，还是扑克牌啊，还是，但是我们西方有很多很多这种不同的打牌游戏，OK，我们会喜欢玩，像我们自己在家里会其实是每天几乎是每天玩一种叫做叫什么？Clue，它叫不是，它不叫 Clue。Anyways，就是小朋友会喜欢哦，Coup，它叫 Coup，Coup 是很好玩的一种游戏。那小朋友也可以玩，它规矩没有很复杂，所以我们家小孩他几乎每天都是拜托我们陪他玩一下 Coup，OK？特别是睡前。All right，so Coup 算是一种 card game，OK？然后有关就是实际玩游戏的一些词汇，比方说会常问 "Whose turn is it？"，OK，你可以重复一下 "Whose turn is it？" 就轮到谁？All right，Whose turn is it？还有 "It's your turn"，就换你咯，换你走咯。"It's your turn"，OK，再来，你有那个你的你要洗牌的话怎么讲？OK，Shuffle the deck。Shuffle the deck，OK，我们叫 shuffle 而不是 wash，OK，你讲 wash，大家可能会笑，就 shuffle the deck，OK，那发牌怎么讲呢？Let's deal the cards，OK，deal，deal，OK，so we deal the cards，OK，然后你抽牌怎么讲呢？You have to draw a card。OK，draw 像画画一样的 draw，但是它另外一种意思就是抽还是拿。All right，so draw a card。OK，awesome，good，抓到了。OK，那么我们接下来呀，我们要玩游戏。OK，这游戏属于那种 party game。OK，派对游戏，因为我们也不可能玩 table game 啊，因为我们就是要在现场。OK，但是我们可以玩 party game。All right，so we can play a party game called Two Truths and One Lie。OK，
two truths and one lie. 就是两个谎言，然后一件真实。OK？ 啊，怎么玩呢？我会跟大家讲三件有关我自己的事情啊，那用英文，用英文。那我尽量不翻译。Hi Linda, welcome, 欢迎你。然后我不翻译哦，我会用英文跟你讲。OK， 那你要挑，你要猜测说，那三样有关我的事情啊，其中两个是错的，对，两个是对的 ，two truths， OK， 两个是对的，一个是错的。那你要猜我讲的谎言是什么 ？OK， 所以三件事情，只要一个是谎言哦，一个是假的。那你要猜哪一个是假的 ？OK 吗 ？Are you ready？ 那怎么猜呢？你可以在直播，就是用手机还是怎样去啊？当我讲到那个你认为是假的话，你就比一个用表情符号，像个一个赞啊，还是一个哭声啊什么的，让我知道啊，你觉得你感觉那个就是假的。OK， ready？ 那第一个很简单 ，All right。All right, let's go. Let's play. Number one, I love to read. Number two, I love camping. Number three, I love traveling. Okay, 再重复一次哦。然后你感觉其中一个的是谎言的话，你就是讲，就是按个赞，还是给我一个回应。Okay.Number one, I love to read. 我喜欢看书。Number two, I love camping. 我喜欢去露营。Number three, I love to travel. 我喜欢旅行。All right. Which one is a lie? 哪个不对呢？ It's number two. Okay. I don't like camping. I do not like camping at all.我讨厌露营，真的没有。其实很多人对，Hey, how do you know that? Yes, I don't like camping at all. You're still listening? That's awesome. 我讨厌露营，因为很好笑，就是很多人以为老外啊，我们都很喜欢那种户外生活啊，那露营啊、登山、怎么爬山。No, 请你不要邀请我。真的，我这辈子就。去露营去过一次，然后整天就下雨，我觉得 no， 而且你要花这个时间在搭帐篷啊，你去把它撤走，然后煮饭也很不方便啊什么的。Guys, go to bed if you need to. It's fine. It stays up forever, so you know you can always watch it later. But it's good to see you guys pop in. 对啊，所以我个人觉得露营就很讨厌。对啊 ，Okay, anyways, all right, number two. Are you ready?So, 一个是假的 ，the one is a lie. So, number one, I have been to China. Number two, I have been to Morocco. Morocco 是什么？摩洛哥，一个北非的国家。Okay. Number three, I have been to Cambodia. 我去过柬埔寨。All right, get ready to give me your emojis. All right. So, which is a lie? I have been to China.I have been to Morocco, or I have been to Cambodia. 哪个不对哦？噔噔噔噔，第一不对，我没有去过中国大陆。对啊，虽然我很想去，那很多人劝我一定要找时间去，但是我到现在还没有去过大陆。OK， 对啊，但是去过摩洛哥，还有这个柬埔寨。还有其他一些东南亚的国家，对啊，菲律宾啊，对，都有去过。日本还没去过，对啊。Numero three. No, I've been to Cambodia, but not to China. All right. 最后一个。Alright, last one. How do I feel about stinky tofu? Okay, 很多台湾人。很好奇说我们老外针对这个臭豆腐的感觉怎么样，到底讨厌吗还是怎样，对啊，然后我们先猜测那个 Eric 对臭豆腐的感想接受度。 Alright, number one,
I can't stand it. 我讨厌 Okay, I can't stand it. Number two, I like the deep fried tofu. 我喜欢炸的臭豆腐 Number three, I like the braised kind. 卤的我喜欢卤的臭豆腐 Okay, you ready? All right. Number one, I can't stand stinky tofu. 不要给我吃臭豆腐还是 Number two, I like the deep fried kind. 我最喜欢炸的臭豆腐 Number three, I like the braised kind. 我喜欢卤的 Number one is a lie. Well, all right, you got it. Number one is a lie. Tanya guessed it. Okay. 第一就是我讨厌臭豆腐是假的。其实我最最喜欢吃那种卤的臭豆腐，但是炸的也很好吃。OK， 但是很多老外他们就不怎么喜欢，连闻到他街头上闻到味道都会觉得很恶心，对啊。但是我是蛮喜欢的，对啊。OK，All right， 我们游戏到这里哦。If you like party games， 如果你喜欢那种派对游戏啊，我想邀请你今天晚上礼拜五的晚上到 Story House Cafe， 就是我们的餐厅咖啡店。OK， 晚上七点到晚上十点，我们每个礼拜都进行那个叫做微醺故事屋的活动。OK， 那活动的内容是什么呢？我会提供一些就是重点是我们要创造一种体验美国酒吧的一个经历 ，OK？ 那我们美国酒吧它到底是怎么样呢？它会含就是包含怎么样的特点呢？就是第一那个我们会提供一些调酒类的，或是就是不同的调酒类，还有啤酒，因为我们老外就超爱喝啤酒，对啊，然后再来就是我们会玩一些游戏，像我刚玩的游戏，我们会你可以用英文还是中文都 OK， 都没问题。但是我会玩这种 party game，OK？、Okay? 因为我们在美国，其实你去酒吧它蛮常见的是，你可能固定礼拜几晚上会有一种设计 ，OK？ 可能是玩那种闯关游戏啊，我也很喜欢。还是说玩别的游戏啊，丢飞镖啊，还是什么大胃王啊，什么很疯狂的游戏啊？但它通常啊，就是尤其是周末，晚上会有这种游戏存在。OK， 那我可以玩一下，好不好？让人家体验一下。还是说你纯粹啊，你下班后纯粹来休息一下，喝个东西，吃个薯条也 OK， 欢迎。你不一定要参与，如果你觉得太可怕，就不用参与在，就没有强迫你，对啊。Anyways， 但是就觉得每次遇到就是礼拜五晚上那种微醺故事的活动，就感觉很开心。那我们家小孩今天也应该会过来，对啊。那活动优惠就是固定啤酒买二送一 ，OK。所以你喜欢喝啤酒还是想要请我喝？OK， 你就是买二送一的优惠，然后开玩笑。All right， 那最后我们最后一点 Q&A，OK，、okay? 我们做一点那个问答 ，OK。那我看一下我的问题啊，我是之前有人问我的问题。OK，Let me see here。噔噔噔噔 ，Cool，OK，、okay, 那之前有人问我有关我们老外，我们外国夫妻，尤其是在医院，台湾医院遇过的好笑的故事 ，OK， 那其实我马上想到，然后那时候没有时间分享，但是马上想到我们好像第一年在台湾的时候啊。就是有很好笑的故事发生，就是我们在北投那边泡温泉啊，然后那时候他们地板，因为它是一个类似一个斜坡，那个温泉它就一直往下来，所以它是一个斜坡，然后那时候因为那个地面都很湿，
所以那时候凯莉就是她有一次不小心滑倒，然后就是撞到她的叫做尾骨 ，OK， 就是屁股就直接坐下，然后哇很痛 ，OK， 然后啊，他们那时候有一个一个阿伯，他可能主要是负责那些医疗的事件啊，还是什么，还是他是。管理员，但是他有一些医疗 的训练 ，OK， 他马上冲过来，他个子很矮，他没有很高，他比凯莉还要矮，但是他把他整个身体从后面拿起来，然后去 shake， 真的去 shake 他，不知道是不是为了要让他的那个脊椎归正啊，还是怎样，但是我们就一口，哎、欸，我们那时候还没有太。就是了解那个中国医学的这个概念啊，所以他直接去狂去摇他，就觉得哇，他在干什么？那接下来的话，把凯莉就是整个抬起来放在，然后凯莉也痛，她超痛的，就把她放在那个那种更衣室里面，但是她前面就一个那个小窗帘啊，所以大家就看得到，她没有拉上，所以大家。因为大家都在吓到了，哦，那些老外发生什么事？大家都在看我们的，就是那个、情况。然后啊，那个阿伯啊，他也很热情啊，他就拿出一个药膏啊，然后但是就是很不幸，他就是没有把那个窗帘拉上，他直接把凯莉那个后面就是那个他的泳衣往下拉，而且拉得蛮低，然后直接狂去吐他那个。药膏，然后大家从外面几乎都是看得进去，对啊，然后我们就是赶快把那个窗帘拉上，然后后来就那个治疗完了之后啊，他把卡莉放在他背上 ，OK， 直接背着他往上跑，因为他要走很多的那个楼梯，他就是把他背到上面去，然后。我其实原本凯莉她就是觉得啊，差不多没事，不用再进一步去那个处理。但是从远方就听到那个哦咦哦咦那种救护车的声音，就说 Oh no， 真是他们真的叫了救护车，然后把我们送进去。那我们去医院的时候啊，他们就马上因为那个太痛，他们就是用打针，就打一个止痛药给他。让他，就是能够，就是自重的嘛。但是他的副作用就是让凯莉有点，就有点恢复的很嗨这样子，所以他变得很嗨，很开心，完全可能他甚至 maybe 是吗啡，不知道，应该是有那个吗啡的这个成分。但是他就变得很开心，然后跟医院每一个人就打个招呼啊。然后要看到一个红色当兵的一个男生走进来，他就马上坐起来，然后给他那个敬礼，就这样子，他给一个敬礼，然后吓到。然后因为后来还幸好他身体 OK， 没有事啊，没有骨折啊什么的。但是我觉得哇，然后去 X 光照 X 光的时候啊，那个急诊室的医生他叫我自己把。凯莉的病床就是推到那个 X光拍照区，那我就说，我找不到路啊！哦，你还叫我把那个病床就推到那个另外一边去，我就傻眼，就啊，这是什么好玩的地方？对啊 ，OK， Lucky， Tanya， See you later， guys。我弟弟要去睡了，因为美国很晚。OK， Thank you guys for watching， See ya。Anyway， 有关台湾的这个医院的事情，对啊，哇，就是有这件事情发生，我觉得哇，这是很特别，对啊。然后再来有一个朋友问有关就是西方人怎么去看这个看心理医生啊这种我们对这种这就是看，不管是临床还是心理医生的看法 ，OK， 那么其实在西方，我们比较能接受，就是比较没有
所谓负面的的这个偏见，有关就是有一个人，你认识的一个人，你知道他去，甚至你如果是你的话，你有可能会跟比较亲密的朋友或是家人分享，就是不会觉得，不会感觉要一定要隐藏或是隐瞒这件事情，因为会觉得你竟然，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人生都遇到一些困难啊，一些问题啊，那其实最好是要去治疗去处理啊，那如果需要去做那种 counseling， 就是心理，就是找心理医生的话，就是找专业的，其实没有一点，就是没有坏事，一点都没有不好，就是只有帮助啊。那像我美国的妹妹，她就是心理医生，她是做那种家庭的医疗，所以她是处理可能是那种亲子的沟通问题啊，还是夫妻的婚姻问题啊。对啊，所以这种角色在社会上其实非常非常需要的，非常重要。那我希望在台湾，就是，对对，就是我们不再有这种负对对看心理医生那种事情，不再有这种负面的的想法，因为这只会害人家不去讲，还是甚至不去看。对啊，然后可能后续造成更多问题啊，像我们身体生病，我们就一定要去医生去看医生啊，中医西医也好，但是我们心灵，我们需要就是处理心灵的某些事情，我们为什么不要一样就是鼓励人家去，对啊，然后好好治疗，对啊，所以我们我们是比较开放一点，然后的有比较正面的一个反应对这种事情，对啊，好，那我们今天的直播讲到这里，下次如果说你有感觉要就是有一些有关老外在台湾生活有一些好奇的地方，觉得哇很想知道。你不知道觉得哪个夜市最好还是这样一定是南极的夜市，没有开玩笑，就问我一下好不好，就是留言啊，然后下次我一样会发提醒，然后可以提早来 tune in， 可以观看，对啊， OK， 那记得今天没有特别的功课要给大家，那记得有空的话今天晚上可以过来玩游戏放松一下，好，对，然后甚至聊天，那个用英文聊天挑战一下。All right, thank you everybody， 希望大家喜欢 ，and I'll see you next week， 拜拜。